欢迎收看晚间8整点新闻，我是张静玲。全台都在期待连续7天零确诊，但很可惜落空了。在今天有新增3例，都是境外移入，一例是前往澳洲又去了日本，另外2位是一对夫妇，在塞内加尔工作。对于今天没有加零，陈时中也坦言有点失望。今天整体没有办法说再加一个0，我们当然觉得有一点失望了哈。连7天零确诊没有达成，因为再新增3例境外移入。案430 60多岁女性，2月22号独自到澳洲旅游，3月24号又从澳洲飞到日本，4月9号反复出现发烧、咳嗽、呕吐症状，长达2个月在国外，4月30号才回台，主动通报机场采检后确诊。430的部分，他并没有在日本确诊，他是说法是说，他的先生在4月初有症状，但是他的先生也没有被确诊。将锁定案430同机6名旅客进行追踪，而案431、432两人是夫妻，2月11号到西非塞内加尔工作，两人陆续在4月26号和27号全身倦怠、咳嗽等，5月1号回台入境，主动通报采检，2号确诊，两人初步匡列的接触者有11人。2位小孩本来是他们一起的亲密的接触者，所以也就采检，那2位都是阴性。登机的时候是否有症状？这个我并不是太清楚了。不过他们都有勾说他们过去几天都有症状。夫妻带着2位小孩，一家4口从西非回台，不过4月底遭有症状。指挥中心强调，3起案例在机上都有戴口罩，而且入境表都有照实填写。全球疫情还没控制住，机场入境每天约有200到500人。但值得注意的是，5月1号单日入境达到1个月新高，有1257人。虽然打破6天零确诊，但至少连续20天都没有爆发本土案例。TVB 新闻陈胜文、于无琪、陈佑祥、周璇 SH 小组特别报道。而今天确诊的一对夫妇，根据独家掌握，在上机之前就有先告知喉咙痛，他们还狂吃喉糖，想要抑制咳嗽。在落地之后不到半天的时间，机组员就收到乘客确诊的简讯。境外移入再增加，我们独家掌握到，其中这对夫妇，也就是他们2个人，其实是一家4口从西非转机回到台湾来的。而其实这个飞机在落地到桃园机场不久之后，该班的机组员就立刻收到了确诊的简讯通知。简讯在落地不到半天时间，立刻传来提醒空服员，4月30号浮请班机有乘客确诊，请居家隔离到15号。但机组员不意外，因为在执勤前早有察觉，确诊夫妇带着2个孩子从西非塞内加尔出发，到法国巴黎转机。当地时间4月30号早上11点半起飞，5月1号早上6点多抵达桃机。在登机前，爸妈就已经出现疑似症状。登机的时候 ，CP 有先跟我们说，有从非洲转机回台湾的乘客，他们身体好像不太舒适，有一直咳嗽。尽管一家人有口头告知不舒服，但空服员仍飞得战战兢兢。私下透露，从非洲转机这一家4口，大人出现喉咙痛症状，商务舱乘客只能先把自己包紧，因为其中有人狂吃喉糖抑制咳嗽，一个发早餐时看起来很虚弱，不想吃东西。机组员在下机时还看到一位女学生侦测体温时被拦下来说话。整趟过程飞得很顺，但机上也尽量不跟乘客太多互动，但长班风险太高，这班机组员甚至还有人已经第2次再到确诊乘客。非常班的人通常都是有那个事前咨询过医院的，所以可能比较容易有重复性的状况吧。对，因为都是固定某一群人在执行这个班，他们的确一直在隔离的状况，心境上当然会很不好吧。航空公司回应疫情相关，由指挥中心统一说明。而同班机机组员加乘客11名接触者被匡列，同时还得居家隔离2周，心理压力难以言喻。TVB 新闻叶君宏、静怡台北报道。敦睦舰队再过不到4小时，也就是3号0时就隔离期满。但陈时中也向官兵道歉，不代表可以马上离开，因为还要再采检1次。要是有人是阳性，就得再留个1到3天。所以在这里要特别跟这个我们军舰的官兵们表达我们的歉意可能就比一般来讲要多留个1天到3天左右。先向敦睦舰队官兵说拍谢，5月3号0时即将届满隔离的他们得再等一下下，有别于过去届满前3天就开始采检，海军弟兄姐妹得等到3号清晨，确实满14天。
，CDC 人员才会进入，要全员欧趴才可以出来。如果没有全部都阴性的话，那我们可能还要再多留置1天，然后在采检之后，那再把阴性的再解除，那还是把它做到就尽善尽美了。陈时中也认为磐石军舰对社区造成影响非常小，但一切还是小心为上。官兵隔离出来得在家里自主管理7天，暂时不能回到营区重返岗位。那官兵跟学生回到舰上或是学校之后，就依照现行的防疫规范来做，采最高标准努力补破网，但这将势必影响磐石舰队调查时程。配合 CDC 规范，意味着海军舰队支队长陈道辉最快要5月11号才能被调查小组约谈。原本是海军参谋长的他，也被调离现职配合调查，职务也由副参谋长代理。另一位被调离现职的还有舰指部指挥官高嘉斌，职务则由副司令唐华暂时代理。据了解，自行处分的海军司令刘志斌4月30号已经解除自主管理14天规范。磐石后续调查结果可能最快要5月中才有答案。TVBS 新闻洪富华、刘婷婷台北报道。前几天连续0确诊，新北市才说要考虑对公共场合来解除管制，但今天挑战70确诊破功。陈时中是说，境外移入个案不会影响到开放的速度，关键还是在于有没有落实防疫。妈妈带着小孩来到图书馆门口，却被保全挡下来。门口公告因应防疫，暂时闭馆到5月3号。因为学校有功课，就是他们连休3天，然后老师规定说他们这3天要看完10本书，那就找其他地方这样子。不少人到图书馆，有的要写作业，有的要念书，到门口才发现闭馆扑空，不得其门而入。新北市图书馆从3月20号开始闭馆，预计5月4号礼拜一要开始恢复正常。现在因为疫情趋缓的关系，其实很多新北市的公共场合都打算要逐步开放解禁，但是现在连7天0确诊破功了，也让人好奇这些放宽政策是否会跟着因此延后。其实4月30号连5天0确诊，当时指挥中心还说有机会放宽政策，让大家放心参加户外活动、艺文表演或是体育赛事。像是职棒就打算开放观众进场，预计5月5号召开防疫会议，确认开放时间和人数。而5月1号指挥中心也宣布有条件的开放民众去长照机构探视。如果没有办法行动那只能可以到房间里面去那当然也只有1组人员可以进入。没想到隔一天就因为新增3例境外，让0确诊止步在连6天。疫情指挥中心也宣布，从5月4号起，海外入境者如果家有长者、幼童和慢性病患，一律都要入境防疫旅馆。原本新北逐渐开放密闭场馆，市长侯友宜也打算3号宣布逐步开放的内容。这下0确诊破功，是否会延期？境外移入的个案并不会影响我们对于整体社会开放的一个速度，只有大家没有遵守个人的一个自主管理，那就会影响到我们开放的速度。强调最重要的是防疫意识不松懈，口罩戴好，勤洗手，努力不让自己生病，公共场所才能有机会逐步解禁。TVBS 新闻庄全神讲报道。只是大家或许还有印象，国安局长邱国正在前几天才公开表示说，金正恩确实是生病了，还是全球唯一一个经由官方来证实的。现在邱国正的脸就有点肿，就连退将都看不下去。穿着招牌的黑色人民服，北韩领导人金正恩用一脸灿笑告诉大家：“我还好好的。”不仅破除各种死讯，更是打脸国安局长的说法吗？他有病啊，才会去所以很简单，所以局长讲的第一个重要消息，确实是生病了。对。日前才全球唯一官方证实金正恩病了，邱国正轻易泄露资讯，当时连立委都替他捏把冷汗，要他立刻补救。名人标题写台湾的情报首长说金正恩生病了，这个事情很大这不是小事情了。那就变成我生病了。先证实后修正，就算改口也没用。身为情报机关首长邱国正的表现，退将看了猛摇头。他的所有的情资要经过总统整个国安会议的研判之后，能发布不能发布，或者是能运用不能运用，这才会妥善的呈现到台面上来。稍一不慎，或者是在讲话上透露了任何的蛛丝马迹，
会可能让整个我们在国际的这个所谓的情资布线都会被瓦解掉。邱国正一句话，可能让情治人员陷入险境，甚至崩解台湾的情报线。更遑论这种攸关国际局势变化的重要资讯，说不说也不是邱国正能决定。朝鲜这个地方是非常封闭的地方，拿到情资不简单，所以一般在做他的问题的时候，都要必须小心慎重。讲这个生病，尤其他真的是有过胖的病，所以他这样讲也没有错了，只是抓一个中间点。我认为是我们的情资真的是得来有限啦，情有可原啦。身为情报头子，局长得懂得拿捏，否则不仅沦为不专业，更可能闹出笑话。TVBS 新闻庄佩文、李平台北报道。去年行政院长苏贞昌透过 LINE 报喜说政府替您赚钱，表示劳动基金在第一季获利2100亿，但是今年却是静悄悄的，原来是大亏4000多亿，最主要是受到疫情的影响。高官苏贞昌视察1988纾困振兴专线，因为这专线被抱怨超难打，劳工无感被纾困。不过很多事情刚开始的时候，难免会有不顺或不熟悉，或作业上还有待改进。我们总是一直改进，希望做到最好。都有很多神秘客。苏贞昌紧盯的还有劳动基金。去年苏揆赖报喜说政府帮你赚钱，第一季获利2100亿元，但今年第一季苏揆赖却静悄悄，因为今年惨赔，收益数负4712.5亿元，收益率负11.16%，是金融海啸之后最凄惨。劳工朋友们，请放心，今年现在虽有亏损，但去年我们也是大赚4000多亿，那5年来我们赚了9000多亿，可见这一个劳动基金的操作是良好的。这一次这样只是受疫情一时冲击，请大家放心，政府一定会保护劳工，让劳工安心。政府还推安心就业计划，但无薪假已经逼近1.9万人，创下新高纪录。申请补助的却只有2%，明显绩效不彰。我们都在持续努力，这个都是数据都在我们掌握当中，我们持续在努力哈，谢谢。受疫情冲击，政府基金惨赔，纾困又无感，知道劳工怎么办 ？TVBS 新闻黄俊文、花淑平、陈玉文台北报道。行政院编纾困特别预算追加到2100亿，但就被蓝营给发现里头编列的，像是旅客追踪系统，最快要到明年才能够建好，根本就没有立即的帮助。对纾困方案有感觉？有，你有拿到吗？没有，没有拿到，没有受用到。相较于台湾跟国外，我觉得真的落差太多了。我都无5000块，我一要去开5000块啦。国民党拍影片找路人甲乙丙，说出需要纾困的心声，续打蔡政府听不见民意。加油，2、3天就过来。行政院长苏贞昌视察1988纾困专线客服，因为要纾困的人太多，灌爆专线，原先只设30名客服，赶紧扩增到60人，未来将扩线到110线。只是专线预算被发现高达1.8亿元，打趴各部会专线，而且当初为了应急，只找一家厂商投标。国民党立委吴怡丁质疑人事管理费过高，是因为我们整个纾困方案太复杂了，所以我们要多花这1.8亿来解释给民众说如何帮他们纾困。吴怡丁长辈图质疑政府不急的预算，不要趁纾困2.0暗度陈仓。像是内政部编列疫情分析系统2148.4万元，比市价高过10倍。还有旅客分析系统1亿8600多万元，但耗时3年才建构，防疫根本缓不济急。大家进来的时候，我们都知道说他从哪一个班机进来的时候，我们都会去跟航空公司调资料，最后带他进来的航空公司其实都会知道说他最开始是从哪里进来的，所以这件事情没有这套系统是可以做得到的。他这个东西需要花2.9亿才可以完成，可是他在预算里面2.0的预算里面只编了1.8亿，就表示说这个预算结束了，他还是没有办法完成他要做的事。我们这边都是依照采购法下去采购比价，预计在最快可以在110年的6月就有初步的成果。纾困2.0 2100多亿元，没有任何细项，已经是张空白授权。国民党立委现在也只能监督，无法阻挡。TVBS 新闻花少平、陈玉文台北报道。连假第2天，新北市象鼻岩的人气回来了，但就有民众抱怨，从中午开始只容许上限100人，为了停车等好久，但进入象鼻岩才发现还蛮空旷的。
五一连假第2天，象鼻岩这里出现不少人潮，就连进到路口都需要佩戴口罩，总人数达到100人，也要启动人流管制。象鼻岩风景区人塞得满，有人戴口罩、墨镜、遮阳帽，也有人携家带眷出来动一动，甚至还有爸爸一身运动装背女儿走下步道，就算太阳再不晒，也要出来散散心。没多久，大概十几分钟而已吧。是还好，因为他们有管制在，有管控的。所以你觉得这样子管控是 OK 满意？对啊，因为里面人潮也不会很拥挤啊，不会说很多人啊。5、6分钟他就放我们进来。因为听说是不是有一进才能一出嘛？对，有警察在那边管制。戴口罩才可以进去。游客真的在家闷坏了，光是象鼻岩拍照点就站了100人，但也拉起封锁线，请勿跨越。从中午开始，停车场实施3阶段人流管制，因为已经达50%管制标准，执行一进一出，因此进到停车场前350公尺，警察就会进行交管。就有民众抱怨在外停车等太久，进入象鼻岩后太空旷，但市府表示还是可依现场情况调整上限人数。摊贩则说，过去2个月人潮稀稀落落，一整天下来只有30人，连假光1天就能涌进上千人。这假日即马有一点点有够较侪人一点啊，正常好无。民众把握好天气散心，但同时要兼顾防疫。建议前往风景区前，可用1968或新北市推出的景点人潮仪表板自行评估，看看人潮会不会拥挤。毕竟防疫没有假期。TVBS 吴奎元、张欣，新北市采访报道。先前呢，中央是一直呼吁在出门前先看1968 APP 再做决定，结果就发现 APP 没有提醒的地方，很多人都会去，就连自家人的台南市长黄伟哲也说，不能够表示1968是票房毒药，但民众的确会产生误解。自行车队、登山客一大早陆续来到新北瑞芳抱石山登山步道。昨天这里也都是人，然后步道全部都是点就是人在上面。那你后面有分流吗？有，前面就裁掉了。连假连续2天上午就开始实施停车管制，但这个景点中央的 App 1968看不到，民众没得参考。侯友宜说没关系，因为新北的更好。光靠1968是没有办法的，它只有15个地方，我157个，而且热门的72个地方，我们现场都有人，所以我们非常的能够清楚新北市的状况。我们并没有依赖1968，力推新北人潮仪表板，讯息比1968来得更多更精准，但1968失去准度，甚至成为出游反指标，连绿营自家人也不挺。不能说1968是票房毒药了啊，但是因为民众的确是会产生误解。我们既然说了希望增加监测点尽量放在北部，当初我就觉得隐隐觉得不妙，不在连假范围内的轻购夜市列为人潮热点，这个部分我们也建议未来中央如果要持续列举相关的人潮热点，应该跟地方政府交换意见。固定周3营业的宜兰轻购夜市也被列入1968五一旅游热点，反而是抹茶山一早就出现排队车潮。1968的标准让地方摸不着头绪，怨声载道。地方首长有他的压力，少一点那多一点合作跟体谅，失准你到现场是最准，所以你一到现场一看，情况是怎么样，那你就应该有整套如指挥中心提供的指引。1968失真又失准，如果不能给民众事前参考，还要大家到现场评估，那当初何必还要1968 ？TVBS 新闻庄佩文、李皮新北市采访报道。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